南台湾水情告急，13号蔡英文总统再赴高雄视察高屏溪水情，只是强化抗旱水源，并且透过区域治理调度水资源。高雄市长陈其迈说，三月将召开南部治理平台会议，解决用水问题。南水局指出，曾文与乌山头水库合计蓄水率仅剩下27.48%，南化水库剩下56.07%，三座水库剩下的水量估计约可撑到5月底梅雨季来临。